Just move, move. 来吧，姑娘们，给先生问好。先生晚上好。新的，很敬业啊，可以。哎，本色出演那不好。怎么说话呢？是啊，方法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大家静静啊！我宣布，咱们的电影《杀人红包》终于上线了。好，介绍新南这么优秀演员，特别好，跟专业。你们这里谁是负责人呢？我是。怎么了？新南是你们公司员工吗？新南是我们公司签的演员，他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城西发生一起车祸，我们在现场发现了这个工作证。车祸？对。车祸不是交警负责吗？你们来是？至于为什么是我们来通知你，这个你没必要知道。警察同志，这不对吧？城西，这是城东啊。对呀。他刚排完戏，不可能这么快赶到的。
这是什么时候事儿啊？昨天凌晨，尸体在太平间已经放了整整一天了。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咋回事啊？你抽时间到我们局里来一趟，很多事情我们还得确认一下。大家先吃饭啊，先吃饭，这事儿就不议论了啊，不议论了，吃饭吧。人不你找的吗？你不是没问题吗？你能不能好好跟我说话呀？她本来就是干小姐出身的，圈子混乱很正常。我跟你说，要不是公司欠债，我能赔这个吗？啊，好不容易拍完了，他妈现在又出这档子事。可是警察说，新男昨天就死。那这两天拍戏的是谁呀？不会是鬼吧？闭嘴！人家心里不是害怕吗？你就不能对我好一点？我这替剧组着急呢，那么大剧组，你就知道剧组。我呀，顶多就算你炮友。哎。你确定这是昨天凌晨发生的事儿吗？你相信这个世界上有鬼吗？你跟我开什么玩笑？喂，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行，什么情况啊？那个文件出了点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我们昨天导完所有的素材都没什么问题，但是今天一大早就变成这样了。我们检查了所有的文件，发现里面什么呀？发现。说呀。我们发现所有的素材文件全都坏了。起来，下去。不能。这他妈怎么回事儿啊？李总，什么也别说了。那我先回去睡一觉。真他妈见了鬼了！地下负二层坐哪一个电梯？没有负二啊。哎，你走不走？谁呀？你是跑不掉的。
不进来不打招呼啊？我马上过来捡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您没事吧？你刚才看到什么没有？怎么了？就。喂。丢了，怎么搞的？家伙人，怎么能不清楚呢？那么大东西怎么能丢了呢？啊，你他妈被鬼安了吗？我告诉你，好好找啊，那么好好给我找啊，听没有？怎么了，李总？去了，棺材丢了。到底有什么鬼？哎，不是，爷，操！你们他妈吃屎了吗？啊！你不看谁的红包剩了一点？不是，李总，那现在怎么办？那我我不是把他踢了吗？是李总吧？这是我的名片。我是华夏保险的高级客户经理。万博学，李总，您先听我把话说完。我们银行在咱们城市新开了业务，为了答谢客户，准备为咱们公司的每一位成员免费送一份人身意外险。我想呢，您应该多为您的员工考虑一下。人生在世嘛，平安健康固然重要。但是，万一有个什么意外呢？是吧？完全免费啊！完全免费，一分钱都不要。为什么选我们呀？这是电脑随机抽取的，所以说您很幸运呢。哦，需要我们做吗？
只需要您提供您员工的基础资料就行，只是基础的，很简单。我现在给刘师傅打电话啊。死了那么多人，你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吗？您觉得我有必要跟你撒谎吗？几天前啊，你们剧组演员辛楠身亡，紧接着3月5号到3月6号两天之内，你们剧组工作人员死了10个人，你不觉得很蹊跷吗？您的意思是怀疑我了？您觉得我不应该怀疑您吗？这件事真的太蹊跷了。还有最近这两天，你最好要小心一点。还有那个什么叫李飞飞的、王鹏的，现在就你们仨没事。哎，等会，王鹏，你说我那制片王鹏啊？想想也奇怪啊，幸存者两个人，一个是你女朋友，一个是你兄弟，这让我不怀疑你都很难呢。今天就这样吧，有线索了记得通知我们一声啊。谁啊？送货的。来了。是王鹏先生是吧？嗯。啊，您的电脑已经修好了，麻烦签收一下。这件事真的太蹊跷了，还有最近这两天，你最好要小心一点。
小猫。啊。还是你够味儿。哎，对了，你那小姐妹呢？什么时候喊上来，咱双个飞啊？嘘，怎么了？小南死了。死了？怎么死的？都死了好几天了，好像是跟人家谈生意没谈拢，被人家……嗯，你快别说了。呀，我这一想到我跟他也上过床，我这浑身怎么就……别说这事儿了，那这次的啊。傻逼，胆小鬼。怎么回事啊？房门虚掩着，里边黑乎乎的，我还以为招贼了呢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这两天给你打电话怎么不接啊？找你半天没有人。啊，我这两天回老家了，那边没信号，我给你打电话你也关机，就想着来王鹏这儿看看你在不在。剧组的事儿你都知道了，哎，真是太难以让人置信了。别怕，还有我呢。你呀，先别说这些了，好好休息一下。啊，对了，我也看过东西。新南，嗯，他和王鹏怎么会？这两个女孩啊，那时候我见过，新南和他们一块面试来了，并且新南说和他们住在一起。我叫新南，这是我的资料。嗯，我的性格比较大方热情，我觉得我可以胜任我们这次的角色。谢谢导演，谢谢导演。哎，这女孩不错，哎，我觉得边上那两个也挺好。好导演，谁又换了？那我给送去啊。那现在看来，这件事儿和王鹏不无关系。目前的当务之急就是先找到王鹏。这两天我去了他经常去的地方，都说有好几天没看见的人了。哎，对了，新南当初有登记住址啊，咱们可以先找到这两个女孩，看看问问。能不能找到王鹏的线索？现在也只有这样了。嗯，今天晚上咱们先找个地方休息一下。嗯。你呀，发生这么多的事儿，心里怪毛的。咱们啊，就各回各家吧。哎，不是你今天好奇怪呀，平常你不那样啊。哎呀，现在呀，我们应该先找到王鹏重要。啊，走吧。好吧。
几个女孩子怎么会住在这么阴森的地方？老式居民楼都这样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怎么了？这大白天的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动。这什么声音？是干嘛的呀？应该是一种灵修团体吧。灵修团体？怎么了？我觉得有人跟着我。西南家吗？他死了。东，我们知道，我们就是想了解一些情况，方便进去说吗？你们是警察？哦，不是，我们算西南同事。同事？你一个男的是他同事，难不成你也是个卖的？说话呢你？神经病！哎，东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您认识这个人吗？知道你们心疼，还有恋人。走，你们走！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走，走，走！他们都死了，都死了，全都死了！什么情况到底？哎，你们都不知道，不要再问我。现在看来。有人赶到我们前面了。新南，小梦，全都死了。我觉得整件事越来越怪异了。怎么了？你怕了？不想查了？怕也要查下去。现在我越来越觉得整件事情和王鹏的失踪啊有直接联系。只要找到王鹏，就能解开事实的真相，洗清我的嫌疑。只要你想查，我还有一个办法。你？来，姑娘们，姑娘们，给先生问好。先生晚上好。先生。您看我们这儿的姑娘怎么样？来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我们这儿的姑娘呀，能大能小，能进能退，而且还能喝能玩。您看看你喜欢哪种类型的？您的条件还挺高的。行，是这，我给您呐换我们这儿的模特组。这位美女，要不然？我给你也安排一位帅哥。哎，他是我助理啊，不需要。你们这儿是不是有个叫小美的？你就叫她过来吧。哦，点钟啊，您早说呗。稍等啊，公关部，公关部，让小美到阳春白雪，有熟客点了她的钟。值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哦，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啊！来了，来快来了，快快！怎么了？来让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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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一下！
为什么我们要找的人都提前一步死了呢？就好像是因为我们死而已啊。别瞎说，跟我没有什么关系。我不查了，我不查了。再这么下去啊，下一个死的人就是你了，就是我。那你的意思，你就这么放弃了吗？告诉我为什么？为什么现实中发生的事儿跟我电影里写的一模一样？啊！你说我死了，剧组人员都他妈死光了。我们要找的人接二连三也都死了，死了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死了就是他妈从此再也不见，再也看不着了，你明白吗？为什么都他妈死了呀？为什么呀？都死了。提前知道，正因为这样，咱们才应该查出真相，要不然一切都没有意义了。李然，相信自己，你一定可以的。以前很难笑的呀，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难免有些不一样嘛。是，没错。你一个女孩子都不怕，我老爷们怕什么呀？上大学那会儿啊，王鹏这小子一出事儿就躲到家里边，我太了解他了。现在整天跟老家窝着呢。哎，你开了一晚上了，一会儿换我开吧，你休息一下。没事儿，你不生理期来了吗？我开吧。我没有啊。哦。我延迟了不行啊，用你管。没事，听一下广播就不困了。咱们继续播报交通路况信息，现在为您刷新一下短信平台。手机尾号4847的师傅发来短信：迎宾路刚刚发生一起事故，一辆车牌号为陕 A007G0 的白色小车与一辆车牌陕 A6NN15 的黑色小车相撞，车头严重损毁，造成两人伤亡。在这里提醒各位司机师傅，天黑路滑，小心驾驶。下面我们来听一首歌。
飞，菲菲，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刚才好看见。一下刚才的路况信息，看见什么？根据其他听众反映，陕 A6NN15并未发生交通事故，各位驾驶员朋友可以放心选择行驶。再次提醒这位手机尾号为4847的听众，爆料时请注意准确性，以免误导其他听众。下面我们来听一首歌曲。这是？是我的手机。怎么了？做噩梦了吧？最近压力太大了，老做噩梦。你睡一会儿。我来开吧。嗯。我们家以前啊是开服装厂的，我们放假的时候啊，我来。哎，你看，记得以前我玩过鼓掌，不看了。这里好黑啊！走。早有准备。我记得这以前没有楼梯啊。事若反常，必有反常。我说跑得也太快了吧！
啊！我说，咱能不能别回去了？里边不都看过了吗？什么都没有。那走吧。怎么了？得亏是在焚烧厂里边啊，这要在外面不得冻死。我就说去附近村民家住一宿啊，你非不愿意。我觉得这个地方太古怪了，再说我也不想住在陌生人家里。咱们就这样将就一宿吧，明天早上就可以走了。其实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相信这世界上的鬼。你信吗？现在这世道啊，哎呀，我已经分不清到底谁是人谁是鬼了。其实我觉得呀，比鬼更可怕的是人心。那如果你最亲近的人骗了你，你会不会变成鬼啊？王鹏是贪财好色，还经常占公司便宜，但我平时对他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因为毕竟我们是兄弟啊。我不是说他。其实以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啊，我也不是没有想过这东西，但你又有一种不确定性，我怕我付出太多，最后伤害太大。但最近这段时间，你好像变了，所以我觉得……我知道了，睡吧。其实我觉得你挺好的。孙立人，我救你来了。Cheers!
签收一下。原来是你。一直都是我，全部都是我。为什么？你别着急呀，我慢慢给你讲。啊，我呢，先带你见一下。招呼吧，这怎么回事？到底宋，你个疯子，没错，我是疯子，但我喜欢上你的那个时候我就已经疯了。你明知我暗恋，可是你从没正眼瞧过我。我为了你辞掉了工作，追随你来到这个城市。可是你去当机，去拍三级片儿，跟那么多的男人群 P， 你就是不肯跟我在一起。你就是为了这个杀了王鹏是吧？你怎么那么多问题呀？啊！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要干嘛？干什么？啊！来！给李总说，这是什么？说！说！我去剧组试镜那天，有个姐妹给我介绍了单生意。先走，我会去找你，快走。站住！谢大爷，后来去试镜，U盘就落到了王鹏老师手里。呸！狗屁个老师。他知道了 U 盘里面有很重要的东西，他就危险心难。
要求新南带着小美跟小梦一起。你跟他就因为这个？没办法，我真的很害怕，我只能自己花钱让小梦跟小美陪我一起去陪她。你从剧组消失怎么回事？那程曦车祸又是怎么回事啊？王鹏他根本没有把 U 盘交给新安，反而自己消失了。我也是那个时候才发现，所以我就去剧组找他，正好碰到你们杀青。我宣布咱们的电影《杀人红包》终于杀青了。啊啊！谢谢导演。大家抓紧时间收拾东西，咱们杀青也得干吧。走，抓紧时间啊。我知道他惹上了大麻烦，想要带他走，可是他不愿意。我们发生了争吵，他晕了过去。这时新南的手机收到一条陌生短信，提示危险来临。我一不做二不休，带走了他。西城的车祸，肇事逃逸的就是王鹏这个杂碎。本来我没工夫去理他，可是他色胆包天，居然还敢通过微信威胁新南去他老家陪他。我这才知道他躲回了老家。新南一直看不上我，尤其是拍了电影之后都不愿意见我了。他觉得我是个唱戏的。你不是觉得拍电影的逼格高吗？那好，我就杀掉你们整个剧组的人。既然你不愿意跟我一起生活，那咱们就一起灭亡。但是我不会自己动手，因为当我发现 U 盘一个组织贩卖人体器官的账本之后，我就知道我手上掌握了多么重要的武器呀。果然，虽然外界误以为新南已经死了，但是 U 盘的主人还是杀掉了一切与新南有关的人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你李总却安然无恙，而我却必须先要带新南离开这里。没办法，我只好亲自动手，将笔记本的视频线索给你，用王鹏一路将你引到这里。你这个变态，冯总，我不是冯。你们才是疯子！你们城市人根本不懂我们下等人的痛苦。你们城市人，服务员、快递员、收银员、扫地的，哪个不是我们下等人？啊！根本瞧不起我们下等人，我们眼里只有钱。我们以前也是干正经工作的，我在一个工地打了8个月的工，老板一分钱都。我去找他要钱，他不但没有给我钱，反而把我打了一顿。他要不是为了给他父亲看病，他也不会去干那种职业。恨不得杀光了你们这些城市人，你这些心里只有钱的人，杀光了你们这些疯子。谁也不许欺负他，谁敢动他欺负他，他就必须死，必须死。
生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是你？你不卖保险了吗？保险推销只是我掩饰自己的一个身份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约瑟夫。当然，我在这里还有一个身份，那块 U 盘的主人就是我。我剧组人都是你杀的。我是一个热爱和平且待人和善的人，我对生命向来也是充满敬意。但是我不得不承认，你的人确实是我杀的。现在就差你了。不可能，菲菲一直跟我在一起的。导演先生最近是不是被鬼神的事情搞得神经衰弱了？那个叫菲菲的女孩一早就不在了，我们第一个送走的就是她。哦对了，她的肝脏可是卖了个好价钱。这已经破灭了，以前胆子不挺小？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难免有些不一样。不会是鬼吧？闭嘴！人家心里不是害怕吗？你不生理期来了吗？我开吧。我没有啊。不可能！不可能！可不可能对我来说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知道他们已经在天国聆听福音了。为什么要杀这些人？他们看了不该看的东西。窥探秘密的人注定要被秘密埋葬。当然这也要感谢李总提供了那么多员工资料啊，不然这项计划不会进行得这么顺利。那个凶手，你为什么不连我一起杀了？我要是杀了你，我还能找到小五和那块 U 盘吗？一切都如剧本一样。新的秩序，新的秩序必将由这座城市开始。好了，到了该谢幕的时候了，二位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了吧？我公司还有事速裁，是怎么回事？这一点你就得问小五先生。我只是不想让新南的资料流传出去。所以我说您真是人才呀，我现在倒是非常乐意邀请你加入我的团队，但是你今生应该是没有机会了。卑鄙！你卑鄙无耻！这个垃圾！你卖腿人一刀割，干着贩卖器官非法的勾当！我靠！你们早会有报应的。对了，小五先生，有一个问题我还要问你。你曾经说过新南的手机曾收到过预警消息。嗯，我很想知道那个人是谁。如果你能稍稍给我一点提示的话，说不定我会让你很轻松的上路。呸！怎么回事？导演，石石玉，是我。为什么？你还记得张娟吗？不，你肯定不记得了。你杀了那么多人，你怎么会记得呢？可是我记得，
我就是他的女儿。我恨你，胜过恨我那早死的酒鬼父亲。你表面上开着私人医院，靠着你的学书吸引学员，搜集匹配资料，靠着这里的麻醉剂强行摘走别人的心肝肾眼睛，根本不管别人的死活。你害怕了？本来我是想让警察把你抓走，所以你去酒店嫖娼的时候是我报的警，没想到让你跑了。后来也是我给这个姐姐发的消息，就是不想让你拿走 U 盘。我天天在你身边，你有什么事情是我不知道的？算了算了，还是由我亲自动手。你属于我母亲的一切，求我了。我妈妈当初应该也是这么求你的，可是你还是杀了她。是死！收到，犯罪集团已经全部抓获，我们马上返回。你到底是谁？对不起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贾珍，是一名警察，同时我也是一名催眠师。催眠师？我们了解，约瑟夫的人早就盯上你了，我们这么做也是没有办法的。这个犯罪团伙作恶多端，我们一直捕鱼没有证据，但是在你的协助下，我们找到了这个。我代表全市人民感谢你。哎，可别啊，我承受不起啊。行啊，原来我一直被蒙在鼓里。别说，你跟菲菲真挺像的，这么一说话呀，我有点不太习惯。告诉你个好消息吧，由于你对我们破案有功，有奖励，奖金30万。我现在对这些真的一点兴趣都没有。那明天下午一起吃个饭？这可以，这靠谱。啊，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吗？你喜欢吃什么？跟我们在一起那么长时间，还不太了解我呀？一点都不长。你为什么一晚上没回来？我哪里不好了？那个女人有我对你好吗？你今天晚上回来，听见没有？你要回来，我一切都原谅你。你不要我，你不回来，我今天就去死。做个什么造型呢？漂亮点就行，反正这是我最后一次做头发。好的。